说到这个摩纳哥呀，他在业界有一地位，虽然他赶不上迪通拿吧，但是呢，他也是有一号的。戴手套了啊，说明这块表不一般。劳力士有保罗纽曼，泰格号呀有史蒂夫麦昆，这块就是史蒂夫麦昆同款。而且呢，大家看这配色啊，这是著名的海湾石油的配色。当年史蒂夫麦昆就是开着海湾石油的赛车出战的。这块表叫摩纳哥，摩纳哥海湾石油。这块表的意义在哪儿呢？它也是自产机芯了。说到这个摩纳哥呀，它在业界有一地位，虽然它赶不上迪通拿吧，但是呢，它也是有一号的，因为它是世界上首款方形的赛车码表，所以呢，意义不一般啊。到现在它还保持这个比较经典的造型。不过有趣的是什么呢？当年初代目的摩纳哥这款表出来的时候呢，为了炫耀它是自动上弦的码表机芯，他们把上弦表冠放到了9点位，诚心要强调一下我们这是自动上弦的。但是现在因为机芯的缘故啊，所以它的表冠呢还是坐在传统的3点位，不过依然很经典。泰格豪雅2022年的新品就先说到这里啊，欢迎大家一键三连，留言互动，订阅我们的频道，谢谢，再见。